人怕出名猪怕壮，影片选好档期上。话说这影片的票房与上映的档期有着直接的关系。这部刚刚结束的五一小长假票房就十分火爆，4月29号、30号内地上映的单日票房超过了1.1亿元。据悉，赵薇的转型力作《致青春》在五一期间三天进账1.7亿元，累计达到3.2亿元。而强势入市的《钢铁侠三》上映首日便狂收1.3亿元，零点场1250万元，刷新了《变形金刚三》创下的五月场销售记录。而依靠良好口碑保持热度的动画片《疯狂原始人》假期三天也进账7000万元，累计票房达到1.77亿元，特种部队二三天进账3400万，累计约3.2亿元。由此，这五一小长假票房大战可谓是告一段落了。而各个电影接下来的走势才应该是票房大战的重点呀。优酷娱乐播报，整理报道。经典汇聚，口碑之作，夏洛克带领超能少年杀出领界，优酷英剧频道重磅上线，算一英剧。尽在优酷。